FM 超级夜总会马家的歌坛大姐大水云姐严俊霍建华一共超级宫廷剧抢先看。我真的寂寞，你敢要替我去到皇上？寂寞甲啥物事？有无同款啊？好无同款？今仔皇上良心大发，是带恁来去优秀百花啦！目睭金，让你离开啊！我你讲皇上。你今天若带我去游秀百花，我绝对让你快乐。超级宫廷剧来喽，后宫秘史应该拢讲讲给你听。有些成语啊，是国语念起来是一回事，但是到了台语，它又不是那么一回事的。天花乱坠，好累累，好累累。哇，你们在那讲话讲话天花乱坠，是哎，真正哎，非常无奈，非常无奈啊。你想你啊，带靠边有无？哎呦，对，下面国台语的成语念么经典残者，到底这成语台语是变哪样念的？另外，因俺超级一种会上精彩内容，每多大家千万不能错过哦。欢迎收看超级夜总会，有请来做会，耶！行动啊，兄弟好不？啊！兄弟朋友大赚钱哦！哇！这个所在地名好了，非常好。哎呦，哎，人讲长治久安呐。哎呦，当当天天锻炼，这个所在就平安呐。哎，咱这嘛就要接受观众朋友点歌嘛。是，这是一个在咱的粉丝团哈留下留言要点的歌。我看了我无啥敢念。啊，要何里念？安怎讲你唔想看嘞？啊，因为有老花眼，你看不。哦，你好，我是每个礼拜都会看的观众，不知道能否点一首歌给在天上的妹妹，因为观音佛祖在前阵子就跑来告诉爸爸，要把妹妹收回去了。爸爸礼拜天还要求我礼拜一不要带妹妹出去，但当时的我不听，硬要带妹妹，结果当场就看到妹妹的死亡。早知道会这样，我就不带她出门了。真的是千金难买早知道啊，直到我现在还是有阴影走不出来，一直好想他。没多久奶奶也跟着走了，导致同一年失去两个亲人，真的好痛。想点一首歌，妹妹生前很爱听的歌，七月七日晴或吴宗宪的歌，因为妹妹生前不知道为何好喜欢看吴宗宪的节目，麻烦了，谢谢。好，这是一个较悲伤的故事了哈。是，这昨天那个的雅竹，我们真心希望你能够走出来，加油！爱跟大家开讲啊，跟你朋友接近，早日走出那个伤痛。来，吴俊宏给你安排三名三日，来掌声欢迎，来掌声。谢谢你们好。光线渐渐照入无开灯的窗，空空的酒杯装着满满的伤心。你的形影虽然离开，但是我的生命永远拢是你。想一摆，明知也无采工，风吹草动嘛心沉重。想你三年，这点是你安怎放袂记？予你带走的我的灵魂，只有是。
娘呢，我们尝试这个好的地方呢，种出非常棒的一种叫做高粱姜糯米卷，可以来试吃。平常呢，我知道在晚上的在晚餐之后哈，我就不太敢吃这些东西了，因为进前我那些准备也是讲哦，麻糍啦，这较袂消化物件，哦，我把这拢丢掉。你听我讲的嘿。胃肠会胀气，甲左臂也胀气，然后胃食道逆流，胃痉挛，冒冷汗，这个都很不错，我靠天，所以可以试吃。这个就厉害了，这个神秘美食到底什么呀？刚才听着我冻袂掉了，变头发气看卖了。听了有感动，我好听这个故事，我真感动。是，对，希望这首歌可以当带好人家出来。好嘞，孙啊，来，今天呢，真是呢，来到尝试呢，得到真多的福气。因为我之前我那吃糯米也是吃讲哦，麻糍啦，这较未消化物件，我把这拢丢掉。没有想到呢，来这边呢，遇到一位呢，颜小姐，颜色的颜。它带来呢，真的是很大的福音。再来呢，我们尝试这个好的地方呢，种出非常棒的一种叫做高粱姜姜。来，今天呢，这么可能是这个姜哈。规长呢？上面长这个样子。对，它很高。对，它红色的皮也是红色的肉。对，这是最原始的状态了。对，最原始就是。啊，基本上进你南疆附近了。对，就种在我们长治的泥土地，就是这样子。哇，很漂亮，很漂亮。对。这几个金匠几个假安装哎。这个就是您刚讲的哈，听他讲的嘿，胃肠会胀气，甲左臂也胀气。然后胃食道逆流。胃痉挛，冒冷汗。这个都很不错。我靠天。所以可以试吃。对，这几个左臂啊。这几个左臂子哎，糯米卷。可以来试吃。平常呢，我知道在晚上的在晚餐之后哈，我就不太敢吃这些东西了。是，但是今天你特别用这个糯米卷、糯米卷，是，为了掺这个姜粉哦。我这个姜粉基本上哈，高粱姜，高粱姜的姜粉。我想要稍微特地讲一下，就是这个跟姜粉不一样，不一样。这个高粱姜。它的成分里面含有姜的姜大树，姜大树，对，它还有姜黄的姜黄树，所以它是很棒的东西。然后现在来，那个是花，花那边加了花，可以。对，这个就是市面上误导的南姜的那个，所以今天特地采来。那是不一样的品种。对，它看起来就是跟我们一般的姜一样。跟这个不一样的，对，但是这不会辣，这不会辣，对，这会辣，咱这真香就对了，对，这个会辣，来，我那个是已经有沾一点，因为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敢吃辣，因为所以我现在稍微沾一点，这是煮米的对了，对，煮米的，加个几个宝宝，起码这个一个潘多拉的宝盒来的，我一起来好不好？你先来，我先试，来，辛苦讲话喂。好好吃耶！我来这边准备给你吃那姜啦，姜哦，你沾点姜粉，因为刚刚找到的不多啊。高粱姜的姜粉，会辣哦，不要太大口哦。吃看一看，真的会辣哎！现在卡来的是什么物件？炒饭哦，炒饭，哇，这个就厉害了。这个刚这个时阵的刚这个时间，大概八都拢摇起来哈。这个粉很好用哎，可以取代那个胡椒粉了。这里面有炒什么？再拿出来。你要吃这个？吃大口一点没关系。用什么瓜来形容的？对不起，就瓜来。我觉得我感觉外面家吃的会很轻松、很健康，所以我吃了这种吃我的产品会很幸福。所以我想点一首《祝你幸福》。最近觉得找不到囡仔，掀起了一阵叫做“美魔女”的风潮，大概那看到伊。莫怀疑，伊今年已经八十，已经五十一岁。来，谭诗玲，祝你幸福。谢谢长治村的朋友们，大家好。耶，等你。送你一个爱的礼物，我祝你幸福。我忘了我的祝福。
留下你的汗珠，创造你的幸福。欢迎诗玲，嗨，主持人好，鹏哥好，可丽姐好，哎，诗玲，大家好，大家真正卖过花，今年真正过十遍，看不出来，刚有这多，有啦有啦，真正啦，真的哦，这报纸拢有看啊，因为刚生时拢变相高，哦，我六十三嘛，哦，你更看不出来，真的哦，你看起来像七十三，没有，哇 ，OK， 后来。第三首歌啊，这也还是我们的脸书团点歌，然后哇字好不清楚，搞不清楚，笑得难来点。超级夜总会的主持人们晚安，我是一位年少轻狂不懂事，让双亲曾难过跪下来求改邪归正的不孝子。当家父在2014年中风倒下来的时候，也是身为父亲的我，熊熊感受痛彻心扉。于是毅然决然将自己的事业全部停顿下来，全天候陪伴照顾双亲，假日便带双亲出游享受美食。无奈老天爷开了一个大玩笑，在2006年时，家父在检查得到摄护腺二期癌症，经台大医院医师团动25个小时大手术。切除左肾、左输尿管、左膀胱，切了约1/3。园丁从台大医院主治医师指示，每隔3个月追踪一次，直到追踪第四次，也是最后一次。竟然医生看完检验报告，宣布死讯。家父癌细胞已经经淋巴腺转移至肝脏，肝脏有大大小小1X 肿瘤，已经为肝癌末期病人，这造成家人与本人无限悲伤伤痛。本人经家属讨论后，决定让家父做化疗治疗，因此家父在台大医院做了2次化疗，精神体力虽然有明显的进步，但是还是在我们的陪伴下可以慢慢走约20分钟的路程。但是因为家母觉得苗栗至台大医院距离遥远，对家父身体太伤残，要求我将家父安排转至苗栗市大千医院来做第3次化疗。不知是哪里出了个问题，导致目前家父正在苗栗市大千医院家父病房 CIU20 床虚弱的躺着。看到家父这样虚弱身体，心里真的是好痛好难过，因为家父很喜欢看贵单位的超级夜总会节目。现在我想诚恳地要求超级夜总会节目小组与主持人碰个，我父亲的唯一偶像是否能够亲自到苗栗市大千医院家父病房为家父打气，也能帮家父点一首歌帮家父打气加油。爸爸请上山，谢谢你们，祝节目鹏程万里，主持人身体健康。一位生怕尽孝来不及的不孝子赖金明，请。这个赖先生已算也忏悔了哈，所以这个人讲孝道要及时，又好要及时。天下间唱我妈妈的歌，真正唱我爸爸的歌较少。好，来继续挂上我。天下所有做爸爸，爸爸请上山，都有父亲之敬。是。孙啊，这里。徐大哥你好。咱的帅哥你好，哎啊啊！你的眼镜度数不够了哈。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哦，咱头前看了这，哇，这脸部呢？脸部嘿，嘿，啊，咱那看也无啥同款哈。哦，这脸部是手工做的。啊，手工脸部你个看卖啊嘞？不是真的哦。没有。哦，啊，这是用手给捏起来。哦，用手捏的哦。哎呦，够好啊！你个看卖。嘿。啊，这来这是包啥哈？包脸部啊。脸部啊，我讲看卖。好奇妙的味道，还有真的真的有水果的味道。莲雾怕夹去做诶，真的像。哎，这，这是莲雾啊。莲雾干。我讲看卖啦。安那啦。有个讲看卖。嗯。安那啦。真的很好吃。哦。真的很好吃。哎，那个味道真的很不一样。啊，但那一般吃起来，
迄叶切切有无？哎，啊，食个那 QQ， 你是安怎做这个玩意啦？哦，这个爱制造过程再用烘的，啊烘足侪点钟。哎，芒果你食这？里面的馅是莲雾馅，很奇妙哈。对啊，很特殊的口感啊。面部在面，这面部不好走吧？不好走，不好走。其实莲雾是很脆弱，很脆弱。还给我那怕胖哦，带到伊的暖气。弄水呀。对呀。哦，你是怎么留下他的灵魂的？因为不眠不休给他失败。哎呦，你看看嘛呀，不眠不休的失败。对，阿就成功啊。对，换成一朝一夕的成功。啊，对。全台湾干阿你做尔吧，唔捌你外口食的。我唔知咧。哦，我唔知咧。今日大家吼，所有食过拢讲赞，吼啊，所以咱屏东本身就是吼，这个莲雾的最大的产地嘛，哈。对。哇，这就赞过。哦，对，莲雾个问食嘛好食。莲雾问莲雾酱。哎，莲雾个问莲雾酱，头一个食到。这问鱼啊啦，问猪肉啦，拢好食啦。好，就好个啦。普通啦。那你客家人就是吼，勤俭持家。哎。把所有呢东西呢，这些物件呢都不能浪费啊！对，每一件都要发挥到淋漓尽致的价值。对，就 Q 起来，对啊 ，Q 起，敬佩。哎，别了。为了你今天的付出，来点几首歌。客中月，客中月，客中月，刚不几首歌？客中月现在的点播率已经破百万，200万。哇，还好，恭喜，还好。今天听几首歌曲，来谭诗玲来客中月，谢谢。才乱着花，甘会有生命来卖？无奈一段情受袂过爱情客，心就你一个，情就你惜的，怎又行到缘尽的路尾？电视上非常的流行这个古装剧，今天来要演出《超级后宫大斗争》。我刚刚啥意思？你敢没带我去个皇上？啥意思？干啥事？你把他关了，好不好？今天皇上良心大发，是，带恁来去优秀百花啦！啊，把酒饮，让你离开啊！我讲皇上。你今天若带我去游秀百花，我绝对让你快乐。什么呀？这是什么款的后宫？哪有够妖怪来不管乱七八糟的？最近电视上非常的流行这个古装剧哈，一个是宫廷大戏。哇，哎，什么真的？什么？就烦了我。每天都在烦呐，烦呐，烦呐，不能呼吸。演什么戏？演什么戏？演什么戏攻略？所以咱超级夜总会要跟上流行。哦。现场马上啊，一个古装剧，大家讲吴俊宏安尼做这个皇帝演到无啊？哇！谢谢。好，咱这个佩奇做贵妃安尼好唔好？哇！啊，苗可丽。炸！太敢。嗯。公公。公公是皇上通常伫咧后院啊，36+72院。嗯，所以你敢不看袂起？你不看伊只身。
我这少年对我那看袂起。是啦，古代皇帝都好命吼，你爱偌济就偌济。是。啊，迄暗那灯笼吊伫个什么人个迄个房间口？哎呀，点灯。阴暗，皇上要来临幸。临幸。对。哎呦。是。所以今天咱们演出超级后宫大斗争。好。到底后宫的遐皇妃啊是安那咧斗争的？哦。故事呢，为你开始哈。对我开始，好，我您拢先出去哈，好，我拢先出去呀，是是是。今天个超级后宫大斗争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别个大家不过在古早时代，后宫员工是一个斗争非常混乱所在。这一天，这一天下晡时，配贵妃一个人闷闷不乐，伫房间内底伫遐坐，为咩缘故闷闷不乐呢？请看。看起遐尼久啊，啊你拢一种，因为你逐工拢咧爱，我都唔知你咧爱真咧爱假，爱真咧爱假，迄款是爱暗时啊，是爱一时啊的啦。你拄着皇上嘛会爱，皇上无来你嘛爱，啊就因为爱啊，猛爱就会开花啦。是啊，我知，我拢有加油。啊，不过那我即马爱吼，甲暗时啊皇上滴的时爱的无同款。哦，安尼。那我即马爱是哦，心足痛，我感觉傻逼死。你敢要替我去甲皇上？傻逼死，甲傻死咪有关系吗？无同款，奇怪，你来当这个这么高的地位到底是为了什么啊？真正有够白目的，去跟皇上讲一下，我心情不好啦。啊，是他，皇上，皇上。哎，苗公公啊。报告皇上。哎，什么代志？那个配贵妃，是配贵妃。配贵妃，我的爱妃啊。你的爱妃。我的爱妃。爱妃讲伊傻逼死。傻逼死是我傻逼。不是，是傻逼死，就讲伊足久无爱，真正是一打呢。足久无爱，啊，傻逼死，傻逼死，傻逼死。好，行，咱来个看麦啊。哎呀，配贵妃。傻逼死。哎。啊，起码只话你。爱妃啊。啊，皇上。爱妃，你心情无好，啊是安怎？参见皇上。是爱妃病心。我唔知影是安怎，今仔透早起床的时阵，目睭一睁开都无看到皇上。雄雄感觉心寒、体凉，心头扎扎。哎呀，伊这敢那破病呢？对，意思就是讲。但是昨无穿衫去感着风寒。无高调啦。无高调。生活爱有高调。是。好，我要紧。今仔皇上良心大悦。是。带恁来去优秀百花啦。好唔好？谢皇上。来来来来来来，我带恁来去优秀百花。来来来来，哎呀，爱妃啊，你有看到无？今仔的花开了安怎？今仔日的花开个叉叉叉，嘿，心情真欢喜。有欢喜啊吼？是讲，嘿，皇上，安怎？山坎边的绿花，哪会特别水？我就想要家己办回来插的。差的，我会跟咱内底啦。哦，你讲山坎啊，一朵花哦。天哪！啊，好啦，反正皇上无爱江山，只爱美人尔。只要爱妃讲的，皇上就甲做甲到。我来去办好你啦。谢皇上，皇上，哎呀，谢你呀。哦，哎呀呀呀，一朵花送你啦，爱妃。我是要哪落歌啦？你们头前给我预备起，目睭金，送你离开。哎呦，大家好，我是哦小桂花。哦，大家好。
我家己一个住咧后宫，已经住差不多六十多年，拢无人来灵性，每一工拢目睭金金，目睭拢无客，皇上拢唔捌为遮来，拢无来小笑问。皇上，你是有我活在世间无？苗公公，麻烦姐。苗公公，你无去甲皇上讲一下？哈，我嘛寂寞足久的，心情不好。哦，嘿，我嘛是要去遐啦，啊，去行行下哈。哈，去紧去讲啦。啊，对，好，伊拄啊又做只个要甲插苗公。什么？要插花呀？要插。哎，只花拄插二二年，啊，什么代志啊？苗公公。那个孝贵妃。孝贵妃。讲伊嘛啥物事啊？讲六十几年来，你拢无甲伊灵性着。伊啥物事吧？哎呀，孝贵妃那大概拢心情无好啦。姐，你紧去甲看卖咧。我爷目睭吼拢未明目，伊目睭有明目过，嘿，安尼哦，嘿，进去甲看卖咧。好啦，我来去看卖啊啦，好，爱妃，心情无好，咱得来陪伊。好啦，那我来去看卖啊啦，好，好，我来，我来，来来来，赶紧来去。哎呀，萧贵妃，参见皇上，因为呢，贵妃呢啊有听风鼓我在内，嘿啊，我心情不好。你看，大家拢咧心情无好啦。啊，我心情哪会好？我皇上看到你嘛心情无好啊，哪会心情会好？我咧讲皇上，你今仔日若带我去游赏百花，我绝对予你快乐。是。你要游赏百花？是啊。我看袂出你这种人会游赏百花。拜托个啦，皇上，你带我去，我就寂寞个。这这伊哦，真正有花啊！游赏百花，予伊心花开，无得较青春就会恢复。对啦。予皇上良心大悦。对啦。好啦，皇上，你若唔过来，我逐天拢伫咧后宫。皇上，大哥紧求我念伊办后事。请你唔通讲出嘴。这是我第一首亲自背起来的歌。真的吗？对不对？是啊，你唱给我听。你唔通讲出嘴。好好好，来，你唱来啊。一盏风，伤心会带起。人家也进来哦，阿哥要来唱好歌，讲一首歌一首唱给你，千万唔通转台啊！你看，大家拢咧心情无好啦。啊，我心情哪会好？我皇上看到你嘛心情无好啊，哪会心情会好？我咧讲皇上，你今仔日若带我去游赏百花，我绝对予你快乐。你要游赏百花？是啊，我看袂出你这种人会游赏百花。拜托个啦，皇上，你带我去，我就寂寞个。这这伊哦，真正有花啊！游赏百花，予伊心花开，无得较青春就会恢复。对啦，予皇上良心大悦。对啦，好啦，皇上，你若唔过来，我逐天拢伫咧后宫。皇上，大哥紧求我念伊办后事。大哥，直接骗一个，骗一个，万一万乱。好啦。皇上今仔个带恁大家来去游赏百花。啊哈！行，来去，来呀、啊！哎呀，皇上，嘿，我用我的道瑞，因为我道瑞是看下卡，看个足清楚，要一朵花。是。哈，足水的，可袂使啊，慢起来，好花插一个。对，有一朵花我哪看袂到。呀。哦。嘿。遐哦。遐无。对啦，嘿，哎呀，哎，迄山坎呢？嘿，迄山坎你叫皇上去办？啊，皇上无心思啊，搬来要安怎？安尼我家己来办啦。那个国江山要安怎？啊，好啦好啦，你家己去办啦。我家去办了。嘿啦，卡卡卡，皇上你小眼眉啦。我拜托你看，你要哎，预备，开门啦。皇上要一朵花，花真水。啊，爱妃你爱迄朵花嘛？对啊对啊。你自己去办。啊我。你要按摩啦？爱爱那按摩。哎呐！我你看，爱妃可咧可咧，你跳贝贝起来啦！皇上，一边，小皇上，嘿，爱妃，我这边弄一个锻炼刀锋，嘿，锻炼刀锋哦，嘿嘿嘿，好，皇上一朵花真水，遐一朵花真水，是，你家己去办啦，啊，我家己去办，给你正炼的刀锋啊！都你闹哄的，哎，我两个真正爬袂起。哎，为安怎？哎，为先去救火车。
今天口伤安。爱辉啊，哎呀，爱辉，你哪安尼呐？安尼好啊，洪兄。是。今日花边茶，我先等下休困。是。这是后宫，这个后宫啊，太牛无同款的所在。生了水败，洪兄讲了准守。洪兄那边爱一个爱妃，伊边那个安排拢是固定的。即阵洪兄带着两个爱妃来到一条溪边咯，到底是要如何来过这条河才好呢？哎呀，爱妃，是今仔我带你来遮游山玩水，嘿，行行行。哎，你后壁搁一个呢？咱即马是不是小可甲过一下船啊？听讲哦哟，这头前多一条溪呢。嘿呀，咱来去彩虹林，好不好？哎呦，好好好好好，来来来，这条歌来，你坐我后边。好像人想要听你唱一条歌。哦，一条歌安怎唱？我们俩划着船儿彩虹林呀，彩虹林，嘚儿呀的浪有情，嘚儿呀的没有雨。哎呦，爱辉你过来呀，咱。哎，拍戏拍戏，哎，这个有一个无接到住的，你咪想，下红上啊，差侪边边拢是爱飞。我已经过到岸边啊，你搁伫遐？啊，这条船都开满啊，你起来，我的冰船呢？系啊。啊，无你搁放一台过来，无红上，你搁开一船过来，我都带你迄台船都倒转去。你是要搞红上抄袭哦？咱拄啊伫遐过船足忝的呢。你家己过来就好啊啦。系啊。我过来。船啊嘞。这啊，我怎么过这条过去？对啦。看你是要用过啊，是要用修的？安尼好啦，安尼我家己过好啊啦。哎，运气真歹，我们两话，哎，你哈你关系没有就是呀？没有，我们俩只有你一个。好啦好啦，啊，那你用个动作，山清水明幽静静，湖心飘来风一阵，我心呀心。呀静呀静，黄昏时候人行走，半空月。来，这里近啦，这里船来驶过啦。哎，爱辉啊，你靠到那边去，我这边是客厅呢。这是要开到位啊，迄条。实在是。哎呀，苗公公啊。嗨。啊，咱家文武百官遐调整处理好势啊未？哎呦，你交代我的代志，我当然是超好。哎，处理好势。我在你等我，等我。好好好好。大哭长空。来了。哎呀，启禀皇上。哎呀，龙君你，何事请早？皇上。是。哎。你是皇上还是伊是皇上？我是皇上，你是目睭拖汤。我是太监，我是太监。哦，太监哟，哦，启禀太监。我这无叫家属嘞。好啦，伊皇上，伊皇上。启禀太监，皇上。皇上，皇上了，皇上就好。启禀皇上，嘿，有事去找。迄条船我已经带了这个地雷火炮。哎呀，你只要算三声，会做回放炮。三声就当放炮。是哩。你代志给咱帮我处理好势。是哩，来。做回来算，七、两、三、五，救人哦，救人哦，船崩去啊！咦，后宫斗争的故事，宫美元说不尽。安尼一个迄个星座唔正人的人，都安尼叫崩掉去了。上次这个孝贵妃消失在人间，所以以前呢入后宫，敢是好代志咧？每一个每一个人心思，就是女人的故事啦。来个拍一个破歌咧。公公来求，因为公公看太济，迄个红桥的故事。
唱歌了，哎呦，阿无洪雄要来唱这首轻松的歌曲，海军新歌《丢三》。来，讲洪雄一下就破了。阮请问姑娘要去佗位？敢有人陪伴你？阮不是心头意，嘛不是有问题。只是想要介绍我自己，熟悉你，因为你看来真正美丽，角度真古锥，在阮的心目中，缘分来等时机，缘投多伊的少年家，你敢有介意？你爱我，心肝丢三个。真久的变来变去，不知要讲啥话。你害我心肝跳探路，走一步退两步。要问你，歹问你，我的心摇来摇去摇袂离。搁请问姑娘要去佗位？敢有人陪伴你？阮已经有手纸，做你的乌狗兄。永远保护你到海角天涯，只要你对阮行。有些成语啊，是国语念起来是一回事，哎呦，但是到了台语，它又不是那么一回事的。天花乱坠，好累累，好累累。哇，你们在那讲啊讲啊天花乱坠。哎，真正嘞，真正嘞，真嘞！这条呢，要会着现金一百万的量。那我给你提示，唔是你四字地方。提示来钓两行动物的名。现在耳熟能详的成语，基本内容在一发音嘞。有观众，你们到底又看卖了？高中的演出啊，今麦要来介绍超级巨星秀。你今日来是为着伊来的吗？当然啦、啊，主持人都一直听陈姐的歌、啊。你讲安尼无咧嘛？是什么人？因为陈姐人伊出道做少年的呢，人伊囡仔时代就出道啊。你今麦安尼讲，你安尼翕上一，看麦来翕过无？嘿，一出道时拍过二百出戏。我你讲，你等下一定会发。你麦有袂讲好无？最近神了伊。我阿妈做囡仔听伊的歌。你有袂讲？吴俊宏，你该下班，你唔下班，你是啥子？无啦，我嘛要来听陈姐唱歌，这是我小时候的偶像。同学，恁同学啊？我的偶像，这位是横跨国台两界。嘿，对啊，过去一届刚毕业人吼，无得过来呀。你是公鸡还是公鸡啊？什么国台两界？国台客，国台客。可是我也有听过他唱日文，我也听过他唱英文。国台客日英英对。不得了，不得了，发没有。土耳其，你就是八国联军哦。也没有在和我清搞，这是咱人间的福气。咱将咱长青树歌坛大姐大陈盈杰。
梦。啊，陈姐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姐姐，你要调家啦？哦，你很不幸。啊，你小男有没有对我讲？对啊，你看小江报告。你没跟你念咩？哦，主持人一直听你唱歌，还必须呢，干脆。宝哎，宝，喂喂，你来望者看嘛。我唔敢啊，我唔敢。用手哪有紧啊？哎，今麦我肺炎就流了，叫用膏，你唔知？安尼吗？安那买啦。哎，配一只油呢。系啊，我好用啦。是什么？俊宏，俊宏，俊宏。哎哎，快点，快点。哎哎哎，我叫你叫你帮。我叫俊宏。啊，俊宏。我甲帮哦。俊宏，你来帮啊。油嘞。哎呦。哎，这真真正油嘞吼。等着。系啊。配一只。来来来。哎，帮我，帮，今日较无代志，来来。我帮，我帮。赞了冇？赞。几岁啊？你问看卖，几岁啊？几多岁？九十。啊！哎呦！掌声鼓励！哎，我跳舞了，厉害啊！哦，身体健康。哎呦！这是咱在地超萌爷奶队，谢谢，谢谢你们，谢谢，辛苦了。咱多一点介绍，讲陈姐啊，有啊，你啊，都有啊，你来国台语双语双声带。甚至是客家语，甚至是唱日文，日文，甚至是英文，没有，没有英文，英文不会唱，真的，我没有唱过英文。陈姐是很少的人，过来这里刮青啊，从国语歌坛跨进台语歌坛，少数成功的一位，这好厉害。既然到这样厉害，咱都要修参考科举之类。有些成语啊，是国语念起来是一回事。但是到了台语，它又不是那么一回事的。来来来，了解一下，来来，国语叫做天花乱坠。那两个公，既然我听你那边说的天花乱坠，那到底行不行啊？天花乱坠到底台语叫做啥？大概有人知影不？来，台语，来配几声来。哇，台语是我的母语呢，雄雄嘛，唔知咩啊讲。咱家平常讲啊，你刚刚出一支嘴啦。出一支嘴，天花乱坠，你讲出一支嘴，差不多了哈。差不多这意思了。来，好累累，好累累，你讲好累累，你讲可立功上。天花乱坠没？一支嘴好累累，一支嘴好累累，你就厉害。哎，三支嘴好累累。哪有人讲起啊？那么清高清高，那你歌坛长久记啊，天花乱坠，大家应该安怎讲？其实，如果当然是这样讲，你也要安尼翻来安尼翻去，哇！你莫常常讲话讲到天花乱坠啦，天花乱坠，哎，真正天花乱坠，讲话莫讲到天花乱坠安尼，也可以啊。哦，其实我嘛唔知答案啦吼，但是我是要嘴角转坡啦。啊，对哦，讲到嘴角转坡，哎，也是哎，真正哎嘞，真正哎，对嘞，唔要得掉，嘴角转坡，唔要。哦，我听你讲到嘴角转坡了，对，过来，过来，哥哥姐来。非常无奈，非常无奈啊！直接翻啊！你用直接翻，因为你用 N 倍，但同 N 关系直接翻。哎呀，高中看过嘛是啊，你别再讲无奈哦。我咧想啦，你想的拢会歪。其实这条一定有正确的答案，嘛是四字，嘛是四字。哎，是的，非常无奈。是啊，你有无？我正在想呢。你在想呢啊？大家朋友有无？非常无奈，非常无奈。台语较通俗的讲法，非常不得已，无奈，无可奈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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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这样啊？高不离中啦，高不离中。哎呦，对，高不离三中，高不离中，孤不二张。难怪你正确答案，对吗？国不离疆，是啊，好厉害，好厉害！哦，哎呀，国不离疆啊！不，第一，咱们调这讲的国不离疆，来判断错误。这第一边那一条，失算，失算，失算。我看麦，我先头看答案哦，因这我嘛唔知啊吼。判断错误，因为即马新的台语哦，拢点直接翻，直接就翻了。这条那要会着现金100万现领。啊！你莫，我别讲啊！我给我给大家提示。各位现场的朋友，还无诈钱来，你们莫别听伊讲。赶快试试，好，因这条答案应该大家又别对。什么东西？判断错误。判断错误。有人有无？不是你试的地方啊！我给你提示，不是你试的地方。哈。真困难哈！提示来，对两行动物的名。动物。动物。
内底有两项动物的名。马马虎虎。哦。唔是，两项动物要成啊，要成。俩骨招臂。真的哦，真的真的真的。这这这制作单位有经过迄个查证过，迄个专属的车队去查证的哈，这样多。最后一题，这一题恐怕挑拨离间，这个有点难。哎呦，有塞龙，应该是塞龙了哈，是塞龙，什么塞龙嘛？不是哦，贵人告小家，贵人四字四字，人告小家，人告小家吗？还是挑拨离间？人告假告，是啊。小家啦，真正有安尼讲啦，是不是人教小家？咱再来看卖咧，人教小家，哦好 ，OK。哦，所以咱今天大家吼，安尼咱做一个台语的这个，不是讲教学啦吼，大家安尼处理一下，处理一下吼。上界困难呢是这个叫做非常无奈，大家叫做国不中将啊，好啦，啊，大家接下来啊，国不中将无奈的做一个决定，大家接下来无奈的，我们请陈盈姐唱歌好吗？好。你要点歌吗？可以点。我拄啊一爬上台，我都甲大家 Q 啊，细汉的想听的什么必顺的康脆啊。你顶下讲细汉吗 ？Q 啊！赶快甲拍破嘛吼。还唱《Sacred》。好好听哦。好好听哦。啊，那个陈姐，有一个代志给你参详一下吼，都在配器边啊，你已经讲面了，讲我都爱这条歌，我唔知再家己来唱看卖啊，你无安尼啦。必须得抗拒的。你唱过吗？这是我第一首亲自背起来的歌。真的吗？对，那你唱一段我听看。对呀。就。啊，不过我今麦有些快袂记的哦。没啦，明天明天。我尽量啦哈。明天明天，然后必须得抗拒哦。大家听我唱话者哟。恭喜多一尊神明。无来。哎，那无一个准的啦！你好有勇气哦！陈英杰小姐就厉害，国语来、英语来、台语来，当下下去。咱现在用了两种语言来下看麦。是人好无啊，好自然，你那你个子。国语歌曲是榕树下。路边一棵榕树下。Wait a minute.I'm an English changing the Taiwanese. You can see English feelings. Wow. Rolling down on my face. 变大业。哎呦，阿哥竟然一首歌用两种语言，实在是太厉害了。虽然你嘛会晓，你也无啊。是永远看袂变，亲手看伊在成长。请请问是倒一尊神明？无来。哎，那无一个准的啦。你好有勇气哦。什么？我的目标不是为着要唱歌，我只是为着要让你。哇！亲手看伊来中。其实我跟你讲，唱歌可以练出来的哦，真的，真的，你们一直唱，一直唱，你的功夫真不简单，大家必须来扛水，唱出大啤酒。中奖，中奖，唱歌不是人人的哈。佩奇也是演你的戏哈，唱歌就高俊宏啊、高志啊就来哈。但是我冇紧，啊，唔过后边吼，我若练会晓的时阵，他佫来啦。嘿，有机会使学主持看麦啦哈。今天你就徛伫个。我也是讲，我等下演戏较好。佮咱唱只歌咧，佮着你啊，潘生。好，这块歌我佮介绍一下。哦，是。这块歌是我十几年来唔是唱歌的歌的。十几年呢，唔好唱这个，唔是唱这个歌，唔该歌啊，唔该歌啊。这也是我唱片的。你也唱片哦？可以啦。你有出唱片？我出片出了快100张了，还是没出片？一百种唱片哦。九十几？买几种啊？卖几张啦？他的客家话我听得懂。我告诉你哈，如果你要讲红博，算是超过两百万。两百万，现在不可能。你帮忙装啊，很厉害耶。这国名冇改过啊。呀，爱慕水。你冇吹啊？爱慕水，恨的忙啊忙啊。翻译。伊讲伊无买水，嘿。伊无买水啊，我讲个，什么忙？
伊讲大家拢留足忙诶。我无做实力的忙啦，对啦。我无做实力忙啦，拍破啦。掌声欢迎。破事。陈姐，咱拄仔就讲到伊迄个各种语言拢足厉害，是，啊，想要好啊发挥者，互阮三个主持人一个机会，好无？哦好哦，哦，出一个语言呢，嘿嘿，就过，安尼啦，嗯，拄仔就讲哦，咱这个陈姐小姐足厉害，国语啦、英语啦、台语啦，通拢下下叫，咱现在用许两种语言来下看卖，有真侪歌是日语也通，台语嘛也通，国语嘛也通，迄种可以吗？哦，这首歌哦，这地瓜我知，于大哥有唱过啊。对一条，你要唱对条。榕树下。哦，你的敬是榕树下，就是迄、那个日语叫做北国之春。其他古里头哈鲁哈鲁，我是讲，阮三会使跟你小可迄条交流一下，安尼无？啊，你会使那袂使？我先来。啊，你先。我来敬一个迄、那个叫做《浪花姐人生》。哦。有这个日语的毛大意的吼，啊，你甲拍摄，我这样看。满月想爱人呐。洗耳恭听。满月想爱人，好不？我先。好嘞，一个来。嘿嘿。啊，你又是过得蛮爽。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我爱你，爱你不是一日一日也两日，我不甘愿乎你孤单一个点中你，我希望会陪伴你心边。但是我站在他乡，只有忍耐，满月想你。你也都过得蛮是哦，太助气感嘞哈！一帮来说，啊，是不是安诺伊嘛丢你的时候了呢？哦，你那今嘛手术了，苦死那哈子呀！那嘛，苦的是你。保密防谍，不，最近我的假药不用。哈哈哈！还说敢蒙嘿？所以讲安诺，那当然伊嘛咯，嘛是其他屋里哈的时候了呢。你用过不打，新个是有的，说不说？你用过不打？不打是第一。不打了，不打。啊，是嘛先。牛骨舞蹈哪卖吗？啊，什么歌名啦？其他古里头，其他古里头，哈鲁那阿诺，台湾国的哪卖哇？台湾都不是国语呢，哎，我跟你们说，啊，我知道啊。榕树下的是。啊，都讲榕树下的好啊，你也得了。哎，阿诺呀，好啊，我跟你说，阿诺伊嘛，其他古里头哈鲁阿诺，榕树下哈鲁的是多多。还有醉人的旅
朝霞，和你绕过小路弯弯，情人山坡看斜阳，晚霞照上你的脸，情话绵绵说不完。可想起榕树下，可曾想起离巢下，Wait a minute. It's a Japanese changer Taiwanese. Yes, yes. Oh, I'm sorry. I'm an English changer Taiwanese. You speak English? Of course. Why not? English and Taiwanese. Yes, yes. A song is very special. Very special? About emotion. It comes from my heart's very pure feelings. Would you please shut up? Yeah, thank you. Now your song is feeling? It's feelings. Feeling? Feeling, nothing more than feeling. Yeah, why not? Oh, teacher? Wait. Eh? 观众跟我同意。要听一曲。拜托，观众，大家好朋友。干咩？拜托诶。OK。他们听台上我跟他讲台语呢，拜托。Feelings. 来，他有国语哦。有台语的。哦，有台语。来，老师。Feelings, wow. Rolling down on my face, trying to forget my feelings of love. Bend the ear. Greeting.不知已经是几年，明明阮家就住伫附近，哪会使几点钟？几年？不知已经是了几年，后壁囡仔已经一直伫吐奶。我真是要去找观世音。归离 ，Oh my love feeling，I wish I never met you girl，You never come again。观世音，那变作观落音。到底我是去卡着音，唔通阁唱啊？过两天，因就拢转去啊！谢谢啦。好有 feel 啊！又好笑又有感觉。我讲你听，阮丈嘛想了解我，我平常时啊小小六六二二六六，什么？小小六六二二六六。但是我等于厝，我足严肃。哦。哎，那两个囡仔若无乖，我拢替伊用怕。替伊用怕。好啦，认真过日子啦。啊。上电视在输底下，真的，我唱英文歌真的很好听。好听嘞。因为几个顶回有一挂外国来的朋友。嗯。哎，你会唱英文歌，我唱一条给你听。嗯。无人听有。没啊，孙阿来用感情唱的是真正够唱嘛，无恁恁查囡仔嫁对不？对啊，遐水吼。遐唔没有啊，孙子真的有才华。真的有才华。慢了，跟我你讲啊，慢停，继续。哦，要好好啊，乖乖加持一下，好吧？卖讲加持，哪会讲呢？我出来讲啊，就是唱歌尔，唱歌怎嘛哈？唱不太只糖。好嘛，好歌太只糖，买个歌啊。啊，我即马讲，哎，帮我，我即马讲这首歌哈，我是。不可能会唱这首歌的，为什么？因为唱这首歌的人去年就做仙了嘛。哦哦，所以他今年来跟你托梦的。一个多星期前，他跟我坦白讲，他虽然是男儿身，可是他像我们称呼是姐妹了。哦，那我跟他认识，我刚认识
18年。十八年，对，哪一位？所以他啊，哪一位啊？唐飞啊。唐飞，唐飞，不是看到做行政一律的唐飞哦，不是哦，是当过空军总司令那个吗？不是不是，是同一个。唱歌啦，一个歌手叫唐飞啦。哦那他以前查甫的，用做查某的那种装扮。对对对，爱来给我梦，就是说大姐，你嘛给给咁台顶给手外现在起成大西干。真假？他是不是托梦被你说中了？真的吗？哇！